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番茄。收到粉丝提问，为什么开局不能自选武器，而是每把武器都要自己去搜寻，这样会显得很麻烦。那么光子为何不推出开局让玩家自选武器的模式呢？至少有三个原因。先测试一下大家的手速吧。321，你双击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一，填补玩家游戏时间。如果开局就能自选武器，那每个玩家都能拿到自己想要的武器，中途会空出很长的时间，玩家会很无聊，而收物资则能将这部分时间损耗掉。二，落地钢枪不公平。如果开局能自选武器，那跳热门点的话，谁先落地谁就能杀敌，这时候会更加考验玩家的跳伞技术，导致跳伞技术不好的玩家直接不敢去热门点了。三，对游戏环境不好。如果开局就能自选武器，看起来很好，但是也会少了收更好武器的乐趣，导致每个玩家都用的强势空投武器，其余武器全部会被淘汰，变得根本没人捡，这样对游戏环境很不好。小伙伴们，你希望光子推出这种模式吗？欢迎关注、收藏、分享哦，我们下期见。